肚子，肚子，不能丢下。海星去了，走走，去了，走。雨竹小姐，别跑，趴下！雨竹，雨竹，雨竹，好，我知道了。怎么样？顾双绝被捕了。那程碧姐呢？子弹打中了左肩，并无大碍。只不过……什么？昨天夜里，她从医院跑了出来，去了特工部，深入顾双去一晚上。慢点，慢点，先生，他太太这是怎么了？快把太太扶进去，医生一会儿就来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伤口没问题了吧？伤口又裂开了，我们刚刚才重新缝合了伤口，上了药也包扎好了。肖主任，您一定要多休养才好啊。麻烦了，啊，这都是应该的。送一下医生。哎，姐，你说你这是何必呢？程碧姐，喝碗粥吧。我吃不下。你一天没有吃东西了，再这样下去，身体要垮的。好歹吃一口吧。是啊，这不吃。顾商局的事情还没有处理完，江滩货场那批劳工又暴动了，这让我怎么向陈公博，怎么向日本人交代呀？程碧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就别想那么多了。这才一天的功夫呀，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变化？我早料到我会有这么一天，可是我怎么都没想到，刺杀我的
竟然会是顾双菊。玉珠啊，你知道我有多寒心吗？程碧姐，双菊一定是被人利用了，才做了这么糊涂的事。都这个时候了，你就不要再替他说话了。程碧姐，不管怎么样，双菊是跟我从小一起长大的姐妹。我知道她做错事了，但是她加入了军统，她也没有办法选择呀。她是铁了心要杀我呀。虽然你们是一起长大的，可你真是不了解你这个姐妹啊。